我可告诉你们了，可别再来了啊。找死你！就是这臭要饭的，欠了整个月房租没给。老板，有事慢慢讲，别那么凶嘛！不给点厉害看看，他怎么会给钱呢？哎哎，喂，笑！哎哎，别，喂，哎，你瞧，收着！哎，笑！哎，别动手啊！哎，老板，过两天一定还钱啊！阿强，那个猪篓子有没有钱？嗯，哎，干什么啊？哎，我那里头有蛇啊！有蛇！老李子，别乱跑！你扯！老叫花子，你瞎了眼了？躲开呀！这儿啊！哎呦！脑袋，小心了你！哎呦！下巴磕，后脑勺，没大没小的，哎呦！车里爬外，哎，老兄，小心我的饭碗啊！啊！咚！飘着。我这火腿的滋味怎么样啊？哎呀，接着！哎呀，我的牙！嘿，来个金蝉蜕壳！一把，两把，三把，左一把，右一把，去你的！这叫做打肿脸充胖子。一碗一筷子又一筷子，一碗一筷子又一筷子。哎呦，来着你！动刀的想要我的命呢，兄弟啊！哎呀，我要溜了！朱老板，别跑！对不起，别跑！跑！什么事？那死老头白吃白喝，还放蛇咬人啊！蛇！